经典是开悟人生的指南，为我们找到真正的宁静和快乐。在现代文明社会中，怎么样来看待人生的苦乐，又如何让人生过得有意义，如何充分发挥生命的价值，这些既是世间法的问题，同样也是佛法的内容。从物欲过患中来省思佛法真谛，对每个人来说都是很重要的课题。该要的才要，你不该要的你不要要它，你要它等于这个累赘，等于这个负担，而且呢，让你呢不能得清净。所以我们修行要能够安住身心，而你自己要智慧来面对一切。我们这个时代在变，大家要看你自己有需要的，你才去要要少欲知足啊。所以呢，我们要知足常乐。我们一个人能够知足的话呢，你就会常常快乐。不一定要跟随我们现代的人，像我们出家人哦。虽然什么没有，这个手机什么也没有，手机什么啊，是我给你，我说我们没时间用这个哈，所以看你的自己的需要，你需要的你才去用，不需要的就不要。你再有的话，那你是等于扰乱你的清净，所以呢，自找麻烦是你自己的，你的苦是自己找出来的。你没有智慧，你要看人家流行什么你就去走去买。那你自己有没有想一想你自己是真的是不是可以跟人家什么能够的话，那就看你的这个智慧来判断事情。因为欲望而有烦恼，因为烦恼人们才想要解除忧苦困厄，自己要求解脱是自利，而要度一切苦厄还必须自己愿意放下。布施之心不只是为自己求福德，另一方面是学习放下，同时利他的悲心，而持戒的作用也是约束我们对欲望的过度放逸。法界新闻吴永曲，屏东采访报道。